你要知道什么理由吗？哦，理由每个人可以发声哦，这个绑不够紧，然后它手给已经吃掉了，然后手给我拉一下，刚刚我有扒来看，好像它冷气已经走了，啊，还有手给哦，网上问两个是没有脑，我们华人所讲的，哦，它手给吃掉看吗？哦，吃掉了，哦就要想办法，哦就要加东西，哦，我没有就问好风扇了，哦这个。 社会请求我叫我，也要听我讲。如果你不听我讲，我给驾车红哦。每个一样的人哦，什么做方面我不想要去看，我理由发生了。Dia aircon jalan cukup, dia suka boleh jalan, nampak? Nah, aku makan cucuk saku balan, nanti aku ajar lu, goyang sikit. Nampak? Goyang sikit, nampak? Goyang sikit 还是走了，nampak? 不会走，哦，他手给吃掉了。 我还有很多人没有用脑的，怎么人都是一样？我所讲，社会请求我，我就给他过力了。我号码给你看一点哦，现在我要回去叫那个马来人看怎样去借。也空刷加了刷19，这个是它的没有绑紧，这个东西没有绑紧，它流出来，它绑紧了，你看怎样子去摇也不一定。钢机全部给我一个 keep 的，看看这个 keep。这样明天加气了，